感冒或气管发炎，忍不住想咳嗽，但是咳嗽太大力要小心。有一名40岁的男子居然咳嗽咳到肋骨断掉。咳嗽的这个风速呢，有时候比台风还更快。那你在剧烈压缩的时候呢，我们的胸腔呢，有些肋骨，还有一些肋间肌的，还有其他的肌肉，它突然间会扩张，然后突然间把它压缩下来。有时候骨头比较脆弱的时候呢，就会被拉断。从 X 光片可以看到，6个被圈起来的地方就是肋骨断裂的部位。40岁的男子日前咳嗽、流鼻水、喉咙痛，大约2周的时间，因为持续性剧烈咳嗽，结果导致胸痛。就医检查才发现肋骨6处发生了断裂。医师说，胸痛最常见的是肋软骨疼痛，感觉会像是尖锐的疼痛，伴随呼吸以及按压痛点而增强疼痛感。但如果持续会胸痛，会造成你呼吸困难、脸色苍白、冒冷汗。或发烧的这种，你要注意，大概要去看医生。医师提醒，女性比较容易因为咳嗽引起骨折，同时也很容易发生在慢性咳嗽达到2周或是骨质疏松的病人身上。胸痛就要及早就医，不管任何小原因引起，都要早期诊断、早期治疗。记者黄一凡、王一仲台北报道。